来，我们化悲痛为力量，超白玻璃是吧？怎么在 PS 里做一个这样的效果？超玻璃，长红的，还特别逼真的。首先，打开 PS， 在你的原图框选出要做玻璃的地方 ，Ctrl 加 G， 复制剪切一个，然后点滤镜这儿，模糊，高斯模糊，接着重点，再倒回去，点滤镜库，选择扭曲，选玻璃。选磨砂，然后调整一下平滑度，缩放，调到你觉得磨砂够了就行了啊。然后嘚，这不就是玻璃了？哎，别急，只有磨砂没有长红是吧？新建一个图层，拉一个这样的黑白条条，然后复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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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嘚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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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把它缩扁，反手一个剪辑模板，图层模式改为柔光呀，长红玻璃不就有了？再加个鸡贼的边框。极泽超白长红玻璃，这不就是啦？多好看呢！看，我把它按我画上也好看，是不是？这样宽的不就丑了吗？哎，改稿赚钱换门 ，nice。